在地人在地前继续来到嘉义市，伫昨日投票迄天，这个雾卡真高，加上云真假，实在出现着天空之城迄种仙境的景色。这大自然的变化，甲城市的老景融合做伙，都袂输是空中的仙岛同款。空拍机一直升空，经过真高的云站，往远远看过，云海已经出现啊，拢是一栋一栋的大楼。这个大楼好云雾包围条咧，如梦似幻，袂输是天空之城。投票迄一天，嘉义市区透早拢大蒙，爱空中摄影的人到海拔120公尺悬的所在看市区景色，充满云雾的街景，大自然是千变万化。整个嘉义市是被云海所笼罩住，那云海中间又会露出一些地上的建筑物的景观，搭配着太阳的早晨的阳光朝阳这样子，那非常的美丽。天空之城的美景，唔那嘉义市有尔，嘉义县的仁义潭水库边仔嘛同款。大楼拢伫云雾中，袂输是铺伫天顶同款。透早蒙过加云，爱摄影的人抓着这个时机，翕到如仙境迄一般的美景，互人看到心情较爽快。